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橙子乐园。变形金刚的擎天柱给我们带来了一颗奥特胶囊，原来是赛罗奥特曼的。好厉害啊，奥特胶囊把赛罗奥特曼召唤出来了。是谁把我召唤出来的？难道是这辆大卡车吗？这可不是一般的大卡车，它是变形金刚的擎天柱，它可以瞬间变成一个汽车人呢。它的胸前藏着一个神秘的按钮，按下去它会自动戴上一个黄金的头盔，看起来好酷啊。赛罗奥特曼说，我也要来变身。赛罗奥特曼一下子变成了巨大的赛罗奥特曼。变形金刚的大黄蜂也给我们带来了一颗奥特胶囊，这是哪一个奥特曼呢？奥特胶囊召唤出了初代奥特曼。哎，是谁把我召唤出来的？难道是这辆帅气的跑车？这可不是一辆普通的跑车哦，它可以瞬间变成一个汽车人。黄色的跑车瞬间变成了大黄蜂，看，这是两边的轮子。它的胸前也有一颗神秘的按钮，按下去之后，黄金的头盔就会自动戴上了，看起来好像是一个神秘的战士。看到跑车变成了巨大的机器人，初代奥特曼也要来变身。哇哦，初代奥特曼变得比大黄蜂还要高呢。一只机械恐龙带来了一个奥特胶囊，这是哪一个奥特曼呢？让我们来召唤一下。ウルトラマンオーブスペシウムデペリオ。原来是欧布奥特曼的重光形态，是谁把我召唤出来的？难道是这一只机械恐龙？哎，这可不是一只普通的机械恐龙哦，它也可以变形成为一个机器人。它是怎么变形的呢？把它的尾巴往上翘，然后机械恐龙的头可以分开。大家看，恐龙瞬间变成了一个机器人，两边的手臂是恐龙的头部，太炫酷了。背后是它的尾巴，然后这是它的爪子。那它也可以戴上非常厉害的头盔，神秘的按钮藏在了尾巴上面。哇哦，太炫酷了！这是一个红色的头盔。欧布奥特曼说：“我也可以变身，看我的！”它变得比机械恐龙还要大呢。变形金刚的黑色战机也飞来了，它会带来什么奥特曼的奥特胶囊呢？是贝利亚。奥特胶囊召唤出了贝利亚奥特曼，是谁把我召唤出来的？是这辆飞机吗？哎，这可不是一般普通的飞机哦，它可以瞬间变成一个非常厉害的机器人。先把翅膀收折起来，再把战机的尾部张开，大家看，黑色的战机瞬间变成了一个非常厉害的机器人。这是哪一个机器人呢？他的手上有一把非常巨大的利剑，他的背后是这样子的，这里也有一个非常厉害的按钮，按下去他的头就会装上一个非常帅气的头盔。这个头盔有两个黄金的角。贝利亚说，我也可以变大，看我的。
贝利亚瞬间变成了一个巨大的贝利亚。贝利亚和初代奥特曼的变形金刚又来大作战了。那哪一个变形金刚更厉害呢？首先是黑色的战机机器人又来发动攻击了。他发动猛烈的攻击，把擎天柱打倒了。轮到擎天柱的攻击了。擎天柱卡车大撞击，黑色的战机被撞倒了。看来还是初代奥特曼的擎天柱机器人更厉害啊！贝利亚不服气，他说：“我们下次再打过。”赛罗奥特曼和欧布奥特曼也要来大作战了。哎，哪一个机器人更厉害呢？恐龙机器人先来发动攻击，他跳了起来，用他巨大的利爪踢倒了大黄蜂。大黄蜂反击，他的速度好快啊，两拳就把恐龙机器人打倒了。果然还是赛罗奥特曼的大黄蜂机器人更厉害呢。那今天奥特曼带来的变形金刚玩具你们觉得怎么样呢？如果喜欢的可以给我点赞，更多更好玩的变形玩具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